喊吧！救命啊！别哭了啊！哎，对了，你不是在舞厅的时候说我是假的头发，是不是？自己看看真的假的。没错，你说的一点都没错，是假的。哎呀，你哭的样子可不好看呐。对了，我说好了的啊，我要给你化化妆呢。啊，我来给你化化妆。你眼影打得不够啊，脸色显得不好啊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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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红你转的嘞！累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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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哭，好哭，我让你哭个够！啊，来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害怕吗？知道了，我喜欢你什么吗？知道不知道？你把我疯了！你要什么东西？你要钱也可以，我去给你取。我闭嘴！告诉你，我一看到你我就喜欢上你了。知道我最喜欢你什么吗？我就喜欢你，喜欢你这个痣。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这样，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呀，很多年前了，我喜欢过一个女人。跟你一样，脸上也有颗痣，跟玛丽莲·梦露似的，是那种一让人看见就让人心跳、心痒痒。一看见之后啊，整晚上都睡不觉的那种女人。为了这个女人，哎，你想知道是谁吗？我给你看看照片。照片呢？啊，在这儿呢。就是他，我喜欢上了他，但是呢，就是为了他，我被人臭打了一顿，还把我给开除了。谁让他是别人的老婆呢？你说我这是不是活该呀、啊？是不是活该？是活该吧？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啊？这可是我偷出来的。我想着总有一天他会用上的。你为什么不说话了？为什么不说话？妈，我想回家。闭嘴！闭嘴！这个痣是假的，你敢骗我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你耍我是不是？你耍我？你等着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我先去洗个澡，你等着啊，等着我回来收拾你。放开我！
不是？太爷，我要进去。我关门呢。太爷，我要报警。不卖了。有坏人追我。报警，你走开，自走去啊！我要用一下电话，我要打120。打120。好，进来吧。喂，我要报警。听好了，你已经被我们警方包围，立刻举起双手出来投降！立刻举起双手出来投降！现场留下了大量的先天指纹和毛发，全都带回去。是。对，你看这些明星照，所有人脸上都被点了一颗黑痣。没错，就是他。对了，他就说他喜欢有痣的女的，他还说他喜欢过一个女的。他还说什么了？他说他因为这个被人打了，还被人开了，他就说了这么多。何队，你说他说的会不会是秦欢？秦欢脸上就有一颗黑痣。不对呀，徐雷什么时候被人打过，又被人开除过呢？我怀疑住在这儿的这个人不是徐雷。你记不记得我曾经跟你说过，孪生子喜欢的东西往往很相似。全部带回去。是。出队。是。哎呀，小维，你出什么事了？没什么。小维，大家都说你失踪了，这几天警察也来了好多次。我出了趟门。对了，没有我的信吗？这几天？这几天还真的没有。好，那好好走了，好好走。急死了！没什么。你这是怎么了？你被人绑架了？我现在是又渴又饿。不是，我得回屋先洗个澡。好，快快进屋。凶案发生那天晚上，你们一直在一起吗？是的。我的手脚都被他捆上了，又饥又饿的，而且一天一夜我都没睡觉。后来不知道怎么我就睡着了，所以我也说不上来他是不是一直都跟我在一起。警察同志，我觉得他不是你们要抓的人。是不是凶手，我们还需要证据。他是什么时候出去买的饭？应该是
下午吧。出去了大概有半个小时，回来的时候手里边拿着一张报纸，天黑下来的时候他就把我给放了。那就这样，你先回家吧，随时听候传讯，不要到处乱跑，有什么情况及时给我们打电话。我知道，那我走了。对了，警察同志，你们千万不要抓错好人呐。放心，我们找徐雷只是想了解一些情况，但是他总躲着我们不见。如果他跟你联系了，请你随时通知我们。好的。孟听得金鼓响，花轿声阵，唤起我破天门，壮志凌云响。马上威风凛凛，滴血飞溅石榴裙。有啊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不回家呀？王老师，你能再帮我吊死嗓子吗？好。走吧，宝宝。大大怎么了，玉华？没想到，我们两个红极一时的京剧演员，最后一次合作，唱的竟然是这出《牡丹亭》。早知道这样，我当初也不会跟师父学这出戏了。最后一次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想。我唱了这么多戏，只有今天这戏是唱到我心里去了。罗老师，我以前对你态度不好，我这个人性子暴烈，处处不让人，净做一些不好的事情，真是对不住你了。现在吃了你的药，嗓子也好多了，原来我竟然还误会是你下的药，真是对不住你了。使不得，使不得。玉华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要说以前呢，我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我也应该跟你道歉。嗨，算了，过去的事儿啊，咱都不提它了，好吗？罗老师，我要离开剧团了。离开剧团？啊，我要结婚了。哦，是吗？要结婚了？哎，那是大喜事啊，你为什么要离开剧团呢？我这嗓子
怕是好不了了。留下来还有什么意思呢？还狠！回来了。啊，回来了。那个有没有市区电话号码本啊？哦，电话。PS。新的。好，那我接着看看，明天还给你啊。哦。
先生，打扫房间了。哦，先生，要打扫房间吗？你怎么进来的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在睡觉。哎，你等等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我不叫你，不用打扫卫生。哎。110吗？我们这儿有一个人长得跟通缉令上的那个人一模一样。市民关注的连环强奸杀人案已经引起市委领导的高度重视，市政法委书记已经召集公安局及有关部门力争早日破案，给全市人民一个满意的回答。市委再次提醒广大市民，如果发现重要线索，请马上同当地公安部门联系。哎，这位先生，您要用餐吗？哎，您好。哎，您是这家店的老板？哎，是是是。我问您个事儿啊。哎，您说。我是搞汽车装修的。哦。你们店里有没有那个送餐的快车？快车啊？我们店只给这周围的住户送餐，所以用不着送餐车，实在不好意思。哦。哎，没有。哎，对对对对。好。哎，谢谢你啊。啊，没事。好。给我来点甜菜。你好，请问你们这儿有没有送餐车啊？有啊，有三辆呢。你需要送餐吗？哦，我只是帮我们公司随便问问。都是什么车？就是那种长安小面包车。哦，三辆都是。啊，对，你们单位对这还有要求啊？哦，不不不，随口问问。哎，能给我一个送餐电话吗？啊，行，好，谢谢啊。谢谢。现在法医处的鉴定报告已经出来了，从仓库和旅馆这两处地方搜集到的证据来看 ，DNA 是几乎相同的。但是很奇怪啊，这两处搜集到的证据都有长期居住的迹象，而且在最近48小时之内都有脱落的毛发，所以我觉得这有两种可能。第一种可能就是一个人同时住在两个地方，第二种可能就是两个人。如果可以确定昨天白天在旅馆出现的那个人是徐雷，那么在仓库出现的一定是另外一个人。罗小薇呢？我调查过了，罗小薇这几天一直在团里，除了参加白玉华的婚礼，半步也没离开过，基本可以排除她的可能性。这么说，她真的有三个人？我让安琪儿仔细辨认了罗小薇和徐雷的照片，他一眼就排除了罗小薇，说罗小薇要比那个人纤弱许多，但他觉得也不像徐雷，说那个人要比徐雷阴沉很多。应该可以断定，绑架安琪儿的犯罪嫌疑人肯定是第三个孪生兄弟。你好，您看车，啊，有没有二手的皮卡？您要哪种皮卡？二手的。我们这各种类型的都有。哎，这个二手皮卡，你们这儿能不能改装啊？我们这儿不负责改装。那个，在我们
城西沙河有一块这个改车的铺子，像些改车的活他们都能接，什么皮卡呀、小货车啊，他们都能改。谢谢你，没事，再见啊，再见。现在最关键的问题是马上找到徐雷。你认为他还在宁海吗？我总觉得就是找到徐雷也没有用。那你有什么想法？我现在还没有头绪，不过我已经感觉到曙光就在眼前。方慧萍已经证实了他的死亡，难道方慧萍和徐雷没有关系吗？不，如果没有关系，照片怎么会寄到徐雷手上呢？那就证明了这里边还有一个人的存在。究竟是不是凶手呢？凶手和照片究竟是什么关系？30年前，我就收养了一个孩子。您就收养了一个孩子，多大？这不都是为了孩子吗？孩子他遇到了麻烦事儿了，他想见一见自己的亲妈。孩子他遇到什么麻烦？到底遇到什么？他遇到什么麻烦？喂，是方慧萍同志吗？啊，是我，您是哪位？啊，我就是前两天跟你见面的徐凤公。我知道你会再来找我的，我终究还是逃不脱这件事儿。我们俩能不能再见一次面呢？何队长，刚刚监控中心传来消息，说徐凤公在家给一个叫方慧萍的女人打电话，两个人还约定在优先美地茶馆见面，不知道要干什么。优先美地，在什么地方？不知道，马上查一下。好。哎，等等，我刚才说了，曙光马上就要到了，看样子还真是马上就要到了。何静，你有什么打算？跟踪徐凤公，监听他们的谈话。哎呀，那老爷子是那么容易被跟踪的吗？你不要盲目处理此事。这个时候徐老去见一个女人一定有原因，他肯定在我们之前找到了什么线索。我认为啊，暂时不要惊动他，放手让他去干，肯定对我们这个案子有所突破。这你听我的，没错，如果错了，我再也不参与这个案子了。好，就听你这一回。告诉他们不要再跟踪徐老了，马上撤回。好。但愿你是对的。我就是照片上的那个女人。我知道她就是你。您怎么知道的？别忘了我是老公安呢。
不干行政工作已经多年了，虽然你现在的模样已经变了，但是你还是没有瞒过我。对不起，上次我骗了你，我心中也有自己的苦衷。我能理解，天下父母哪有不疼爱自己的儿女的？我就是乔素芳，反正以后我就把名字给改了。现在我随母亲姓方。哦，方主任。您别叫我方主任，您就叫我小乔吧。30多年了，已经没有人这样叫过我。小乔，自打那一天我见到你以后，我就知道你是一个有良心的人，所以我才找到了你，你也到这儿来了。我相信你不会不过问自己的孩子的事吧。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么多年来对孩子的抚养。我没有尽到一个做母亲的责任。小乔，你不要自责了，当时的环境和时代我都是过来的人，我想你的处境一定是非常不好，否则你怎么会遗弃自己亲生的骨肉呢？30年了，这也是就像压在我心里面的一块石头，我有一种负罪感，我觉得这种罪孽一定会带到棺材里去。对不起，要不是为孩子的事，这事儿就不用再提了。孩子怎么了？最近徐雷接受了一个任务，在侦破一个以其本市发生的连环强奸杀人案。连环强奸杀人案呢？是的。可是没有想到公安机关反倒怀疑徐雷是案犯，因为从受害人的身上提取的证据说明他就是疑犯。我坚信我的孩子是不可能做出这种伤天害理的事情的，但是这个疑犯又是谁呢？我就经过反复的研究分析，我在想，会不会徐雷他有一个双胞胎兄弟，是他所为呢？我就开始进行调查，结果发现，在本市京剧团就有一个演员，就是他的孪生兄弟。抓到他以后，我当时真高兴啊，这样就可以还徐雷一个清白了。但是，没有想到，刚抓了2天，他就被放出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人证说他没有作案的时间。难道徐雷真的是疑犯？但是我仍然不相信。爸，你今天表现很好。什么很好啊？插秧子呗。我腰都快累断了，还好呢。哎呀，你别听那帮小子在那儿起哄。说真的，你今天表现真的很好。去你的！我说真的，我你的身段真好，真漂亮。你啊，不要脸！我错了，我错了，不行吗？你刚才不是说你腰的累断了吗？要不我给你揉揉。
不要，不要嘛，不要。为了适应文化大革命的新的需要，我们要选择一部分先进的知识青年，开赴别的战场，回到城市继续战斗。好，今天上午开了一个队长小会，宣布了回城名单。有我们吗？有我。有你挺好的。那你先回去吧。那你怎么办？我等下一次吧。下一次？下一次不知道是什么时候。要不我不走了。那怎么能行？这个名额多不容易啊。再说你家庭出身好，又是党员还是知青队长，如果你回了城表现好的话，说不定能保送大学呢。你怎么办？我担心的是你。我没关系的，在这儿待上一年半载，说不定也就回去了。这些事30多年了，我没有对任何人说，对你我是第一次。谢谢你对我的信任。那是在73年，对，就是73年，已经到了秋天，他一走就是大半年，鸟无音讯，没有给我写过一封信。后来我的一个好朋友告诉我，他一回到兰州老家，就找了一个领导干部的女儿结了婚，后来又保送他上了大学。我弯了，我弯了，我彻底弯了。那时候我已经怀孕了，肚子一天一天大起来。我出宫的时候总是要穿一个又肥又大的衣服，因为我怕人家看出我的肚子。我觉得我在那儿实在无法待下去了。